生命的诗篇，作者 Henry Longfellow， 译者贺浅。不要用悲哀的诗句告诉我，生命不过是梦幻一场，灵魂会在沉睡中死亡，这并不是事实的真相。生命是存在，是轰轰烈烈，是浩浩荡荡。你虽源自泥土，也将长眠地下，但灵魂永远不属于牧场。欢乐与悲伤都不是我们的道路和理想，行动起来吧，前进才是明天必然的方向。时光会逝去，精华将流芳，我们的心虽勇敢而坚强，但依然似低沉的鼓声把葬礼敲响。在世界辽阔的战场，在生命栖息的地方，别像被驱赶的牲畜，做一名英雄，风乱中胆气飞扬。不要去憧憬明日的欢畅，不要舍不得把昨日埋葬，活出个美妙的今天，把心交给上帝存放。伟人的一世告诫我们，人应该活得纯净而高尚，当悄然离去，足迹会印在历史的流沙上，这足迹或许让一位孤独遇难的兄弟鼓足勇气，在他人生庄严的大海上又一次扬帆起航。让我们振作起来吧，学会努力而顽强，面对任何命运，苦干、追求、征服，让心充满着力量。